面摊老板双手叉腰，大声说话。他的太太同样也没戴口罩，两个人就站在用餐区客人背后，担心口沫乱喷，民众吃到一半干脆不吃了，当场离开。我也不晓得嘞，我是在里面，我戴口罩是红色的口罩啊。然后我先生可能讲完电话哈，刚刚才转过来跟我讲话。但尴尬的是，照片明明拍到老板娘没戴口罩，但她矢口否认，还说当时丈夫讲电话才将口罩拉下。投诉民众说，他们不止大声讲电话，还不断咳嗽。有咳嗽，但是乱讲的，根本没有，他只是讲电话，没有挂上去而已。被投诉的地点就在南投清境农场青青草原美食商圈户外的用餐区，虽然开放用餐，但店家没戴口罩，大声说话，口沫横飞，根本是防疫破口。起的话，我们还是先用劝导，屡劝不听，那我们会依照解约的方式来告诫。疫情随时可能再爆发，游客出游战战兢兢，在外用餐隔板、酒精通通备齐，但店家一个没注意，就可能成为防疫漏洞。这回劝导，若再有下次，将面临解约窘境。记者曾伟翔、陈广瑞、彭欣南投报道。